你好，今天这期节目，老胡向大家报告油管一个最新的报告。就在昨天，油管通过它的官方博客发布了油管历史上第一份版权透明度报告。这个报告的主要内容是给大家介绍了2021年上半年的版权执法情况。在这个报告里头有非常多重要的有趣的数据。那么老胡把重点给大家摘要出来向你介绍一下。好，这是个英文的页面，我呢通过工具把它翻译成中文，大家看起来稍微方便一些。大家看到这是第一份的版权透明度报告主要介绍版权执法的情况。首先这里头有个重要的概念我以前节目里头给大家介绍过，但是这是一个很好的机会给大家复习一下。油管对版权的这个服务是一套工具，不是一个工具，所以一套版权管理工具。这个工具里面有3个东西这3个主要工具是什么呢？一个是公共的网络表单就是我如果发现别人侵犯了我的版权，我可以到谷歌的这个网站上面，在这边这是个超链接，点击进去就是一个可以提交表格，讲谁谁谁侵犯了我某一个著作权的版权。那么这个工具可以供平台所有人使用。我讲过了，你甚至都不需要这个油管的一个账号都可以，平时可能都根本就不来看这个油管，但是人家告诉你，人家做节目侵犯了你的版权，你就可以在这边提交这样一个维权的这样一个请求。好，那第二个工具就是在我们的这个每一个的创作者的后台 YouTube Studio 里面，它有个版权匹配工具。这个工具会自动给你报告，就是讲你的视频跟别人的视频有多少的匹配度。那么你有选择可以进一步观察也可以向对方发出邮件警告对方主动把这个视频删除，也可以直接要求对方立即删除，给对方一个版权警示。那这个版权工具匹配工具里头当然也包含了这个网络表单在里面。也就是说你如果在使用过程当中的话，即便是没有匹配的，你完全也可以进入点一个超链接进入这个版权网络表单里面进行维权。好，第3个就是它的 Content ID， 我们通常讲的它的油管的版权库。在这里头那就是大量的这个版权公司，唱片电影电视这些媒体公司都会进入这样一个系统。那这个就是自动化程度最高和维权最彻底基本上是很少的这个人工的这个介入，大部分都是已经自动化了。那这3个工具第一个给所有人使用第二个你可以进入油管的后台，第3个就是一个相当于是我们讲的企业级的这样一个工具。好，一些有趣的数据，这个地方它到现在为止，油管它已经支付了300亿美元在过去的3年给这个创作者、艺术家和媒体公司的收入。在这300亿当中这个2020年3月份以来，音乐行业有超过40亿美元的这个收入被支付出去，其中30%是来自用户自生成的内容。什么意思就是有很多比如说是专业的音乐频道，本身就只是唱片公司在油管上面发布 MV， 那他们直接赚钱。另外30%是通过这个版权主张，我用了他一个音乐做背景音乐，他拿走了。所以这个是总数是这个40亿的美元这样一个量级。2020年3月份以来。好，接下来就是有趣的数字了他讲绝大多数声明和删除的请求源自自动检测系统，就是上面讲的第3个工具油管的这个版权Content ID 这个工具。然后第2位的是这个版权匹配工具，因为版权匹配的话，它的自动化程度不如这个Content ID 那样自动化那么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比例Content ID 占 99.08%， 那这个版权匹配工具它占 0.23%。接下来就是企业级的通过那个网页的表格和
这个个人通过网页表格，这两个加起来0.69%，所以是很少很少的数字啊，90%以上都是通过这个自动的油管的版权库实现的啊，0.23%。虽然有200多万的，我们等一下会看到这个数字，200多万的版权主通过这个版权匹配工具来进行维权，但整个的维权的比例只是占到0.23%，还是一个比较小的数字。好，接下来看这个数字啊，总数字就是2021年的上半年，通过这个版权库就是 Content ID 提供的这个提出的索赔啊，超过了7亿2200万次，所以你看这个总量还是蛮可怕的。半年时间有7个多亿次的这个版权匹配主张发出来啊，占油管所有匹配行为的99%以上。2021年上半年使用版权匹配工具提供的删除请求超过160万次。我们刚才讲的200万人可以使用这个工具，但是呢其实整个数量还是很少的一个数量级别，对吧？这个是7亿多次，这个是160万次，所以我们可以刚才看到这个工具啊，该版权匹配工具支持超过200万个频道的一个使用，这个数字我看起来就觉得是还是蛮少的一个数字啊。整个的油管上面的这个频道的话，一定是在2-3个千万这样的级别，但只有根据这个数据来讲，它就200万个频道有可以访问版权匹配工具，这个是整个的数据的分布情况。那这张图我刚才给大家看到的，它有继续的这个解释啊，注意，2021年上半年提出的唯一版权主张或者是版权移除请求，主要我们通常讲版权主张就是给你显示，他只要把钱拿走，他就没有任何后果。那版权移除的话，就是要把你这个删掉你这个视频，一般的时候会伴随着一个版权的警示，就是给你一张黄牌。这个地方是一个有趣的描述，大家注意看啊，某些视频可能会受到多项版权主张或移除请求的约束。他讲，例如单个视频包含多个受版权保护的资产，就是歌曲啊、图片啊、这个影像资料啊，或者多方共享所有权时，大家如果看过以前给大家展示的这个版权主张的话，那个版权不是一个人主张你啊。如果是在 YouTube 的那个视频底下发现的这个，比如说一首歌的话，它一般会11个这个版权单位，8个版权单位，多到看的有的是20几个版权主张方。但是呢，你收到的都会就是来自于其中的一个。他这边就告诉你，有的这个情况下会收到同时，比如说这一首歌它有这个8个版权这个所有者单位，那么你有可能收到8个版权主张。当单个视频包含多个受版权保护的资产或多方共享所有权的时候，这个 Content ID 版权主张可以根据版权主张方的要求转换为版权删除请求。这后面这句话的这个描述，我以前讲过，它是什么意思啊？就是给你版权主张，然后你不服啊，你申诉，然后他驳回你还不服，抗辩，这个时候他就讲原来我是给你一个版权主张，由于你抗辩，我给你一个版权警示，然后并且立即把你的视频删掉。所以一个版权主张可能变成版权警示，所有这些东西它是这个图的注脚就告诉你这个数字7亿多是怎么来的啊。那当一个 Content ID 的声明，就是版权主张和一个这个版权删除的请求，就是说从主张变成一个移除请求，那就有2个，它在这个7亿多这个数字里头，这个算2个。但这种情况来讲，总的来说不是太多因为有的人直接上来就收到这个版权的那个警示，视频被删掉了；有的人上来是受到版权主张，那么很多人就是他进行版权主张的申诉以后，然后被驳回，然后这个就在此就停止了。所以真正的一个这样一个情况变成2个计数，这种情况是占绝对的少数。好，也就是说，这里头7亿2千多，并不是因为一个变2个导致有这么大的数字，
就是真的本身的版权主张就会有这么大的一个数量级。下一个有趣的数字就是说，2021年上半年的时候，只有1%的不到的 Content ID 声明受到这个申诉啊，也就是说，我给你一个版权主张，只有少于1%的人会去申诉，讲你这个版权主张给错了。那你可以看到这个数据量是多少啊？其实只是占了0.5%。100个里头有995个人就是接受这样一个版权主张，不去申诉，所以这个其实是非常非常少的一个数字啊。绝大部分人一收到这个东西就感到害怕啊，有什么问题啊？要不要关我账户啊？所以油管的这个版权主张的通知和邮件里头都一再修改，上来就告诉你讲，哎，你这频道没事，不会把你频道关掉，只是钱会被拿走啊。所以很多人第一次碰到这种版权主张都非常紧张，但现在这个数字出来像是只有0.5%的人会选择去申诉，这个比例的话比我想象的要小很多。接着看另外一个有趣的数字，在出现争议的这些申诉的情况下，报告中显示大多数超过60%都是这个版权主张被撤回。这个数字比我想象的高不少啊。那也就是说绝大部分这个频道主都是非常谨慎的使用申诉，因为从这个实际的效果来讲，超过一半的这个申诉，60%都对方撤回他的这个版权主张。那也就是说，这60%都属于误报，很多人收到的这个版权主张是能够意识到是自己的问题啊。那么油管的这个版权主张的整个的匹配的精确度，在这几年也有长足的进步啊，所以这个数字还是比较积极的。好，这就是油管历史上第一个发布的这样一个版权执法的这样一个报告。在这个报告里头，我们看到这些有趣的数字，有的是跟我想象的不太一样有的是在我们的理解范围之内。不管怎么样，这些数字是第一次公开，对我们理解油管整个的版权执法过程当中的这个遭遇的挑战，能够帮助我们理解整个的油管这个平台。好，这就是今天这期节目的全部内容，谢谢，再见。